这个男人简直太惨了，本是出狱的好日子，只因为迫不及待见到妻女，便搭乘了一架运送重刑犯的飞机，希望能早早到家为女儿庆祝生日。可意外却要发生了，就在飞机要起飞时，一帮重刑犯开启了越狱计划。而男人的意外已不止这一次。先回到故事的开始，在阿拉巴马州的小镇，从军10余年的凯奇光荣退役，他迫不及待来到酒吧，和早已等候多时的妻子苏菲重聚。妻子腹中的小生命让凯奇憧憬着今后幸福的生活。然天有不测风云，地有导演使坏，酒吧里的几个混混早就对身材哇塞的苏菲垂涎3尺，竟然当着凯奇的面出言调戏。脾气火爆的他当时就想动手，但苏菲不想因此惹上大麻烦，极力劝说下才稳住即将失控的凯奇。在舞池中缠绵许久之后，两人冒着漂泊大盆准备回家，可万万没想到，刚才的几个混混并不打算放过他们。凯奇丝毫不惧，径直上前，对方仗着人多，把他按在地上一顿猛捶。彻底疯狂的他暴怒之下不再有任何的留情，带头的混混赶紧摸出匕首，殊不知眨眼间就被反杀。事情很快闹上法庭，凯奇因为1级过失杀人罪被联邦法院判处7年有期徒刑，并立刻被送往戒备森严的联邦监狱。服刑期间，他错过了女儿的出生，也错过了女儿第一天上幼儿园。可暗无天日的牢狱生活并没让凯奇陷入绝望自怨自艾，因为在遥远的阿拉巴马，苏菲和女儿一直在等待和他团聚的一天，这也是他能坚持下去的坚强信念。终于7年的牢狱生活即将结束，拿到假释的凯奇喜不自胜，因为他出狱回家的当天刚好是女儿7岁的生日，可他却丝毫不知这一趟回家的路将是9死1生。美国法警每年都会运送10多万名犯人，而这其中的大部分都是通过名叫空中监狱的运输机完成。凑巧的是，阿拉巴马州新建了一座现代化监狱，需要将一批重刑犯转移过去，他们每个都是丧心病狂的恶徒，手上的人命多到让人瞠目结舌。高层非常重视此次押运，专门调派年轻有为的干警文斯，有意锻炼他为日后提拔打下坚实基础。但这批囚犯里有个叫拉西的男人，是哥伦比亚大毒枭爱德华的儿子。缉毒局不愿放弃难得的机会，于是打算借此机会在他身边安插卧底。名叫扎克的探员贝维已重任，他换上囚服即将坐在拉西身边，但在上飞机之前，文斯坚持让他卸下配枪，避免发生意外。因为飞机腹部藏有武器箱，驾驶舱内也配有一把手枪，按照规定，所有随行法警都不能配发武器。尽管缉毒局的邓肯很不情愿，但规矩就是规矩，他必须遵守。在最高级别的戒严下，重刑犯们乘坐大巴准时抵达机场。第一位出场的绰号坏比利，他抓到老婆偷人竟然一言不吭，然后开车赶到岳父岳母家里，杀死他们全家大小，甚至连狗都没放过。第二名出场的黑人绰号钻石狗，他炸毁全美枪械协会总部大楼，造成重大死伤，是极度嗜血的杀手。紧随其后的塞勒更是无恶不作，绑架、抢劫、谋杀都是家常便饭。39岁的他踩了25年缝纫机。更恐怖的是，服刑期间他不仅拿下法学学位，还顺手杀掉11名狱友，并领导3次监狱暴动。致命病毒的绰号也由此而来。他是个标准的精神病罪犯，是资本寓意体制下的邪恶产物。每一名囚犯在登机之前，法警会仔细检查他们的每一个位置，确保不会有奇怪的违禁品藏在奇怪的部位被带上飞机。而刚好顺路的凯奇也被安排搭乘这一班飞机回家。等所有犯人都被安置完毕之后，邓肯竟然趁着法警不注意，偷偷将一把迷你手枪塞进卧底扎克的裤腿，本意是想让他防身，却不知将因此闯下弥天大祸。一切都准备就绪后，空中监狱航班准时从机场起飞，而这正是瑟勒众人等待的时机。他和钻石狗先后取下藏在老茧中的短针，悄无声息撬开了手铐，即将在飞机上掀起腥风血雨。没过多久，名叫弹球的小老弟突然从嘴巴里拉出一根细线，这恶心的一幕顿时让所有人目瞪口呆。细线的末端是防水纸包裹的违禁品，里面是一小瓶汽油和一根火柴。在瑟勒的示意下，弹球将汽油洒在邻座的囚犯身上，接着毫不犹豫划燃火柴扔了过去。霎时间，男人被烈焰吞噬，发出凄惨的嚎叫。法警见状赶紧上前处置，不知情的金姐第一时间将弹球带离，身后的弹球悄无声息将钥匙偷走，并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扳下牢门控制开关。钻石狗如同猛兽出笼，位于后机舱的法警见状连忙手持电击棒支援将钻石狗拿下。
没想到弹球从金姐的手上挣脱，虽然他赶紧上前试图阻止弹球，但还是晚了一步，让他再次拉下控制杆。蓄势待发的赛勒思路清晰，直奔驾驶舱而去。此时机长认为普通的手段难以奏效，于是命令副机长取出手枪控制局面，岂料刚出舱门就和赛勒正面遭遇。而副机长也很快被夺去手枪，当场毙命。赛勒冲进驾驶舱，威胁机长不要轻举妄动，并要求他向总部汇报一切正常。面对手持武器的赛勒，纵使剩下的法警再有不甘，也只能投降。因为机长报了平安，守在指挥中心的文斯打消了疑虑，丝毫不知一场空中暴动已然开始。赛勒夺取飞机的控制权后，开始依次解开囚犯身上的锁链。一名绰号强尼的强奸犯竟然丧心病狂地扑向金姐，好在凯奇及时伸出援手。凯奇让他保持清醒，应该把精力都用在如何摆脱追查上面。他的想法得到赛勒的支持，他警告强尼在飞机上不要对金姐动歪心思，否则会毫不犹豫将她扔下飞机。众人建议立刻改变航向跑路，凯文的决定却让他们摸不着头脑。他竟然打算按照警方的路线，准时在卡森市降落，完成囚犯交接。只有这样才不会引起警方的怀疑，他们才能神不知鬼不觉离开美利坚的国土。如果不出意外，10几个小时后，他们将在国外降落。原来大毒枭暗中雇佣了赛勒，只要把拉希完好无损带出监狱，飞机上的所有人都会得到不菲的报酬。听到赛勒的计划，卧底扎克顿时有点慌了，再加上藏在裤腿的武器就要被发现，他干脆在铰链松开的瞬间拔枪挟持弹球，试图借此逼迫赛勒缴械投降。扎克身为卧底，可谓素质极差，在赛勒看来，弹球是死是活根本不重要，况且自己的手上还有人质。凯奇见状劝扎克最好住手，不要自己白白送命，还要搭上金姐。岂料失去理智的扎克听不进去，下一秒就被赛勒射杀。而阴差阳错的是，赛勒误以为凯奇刚才在帮他打掩护，因此十分欣赏凯奇的临危不乱，这给凯奇接下来的一系列行动做好了铺垫。赛勒从法警口中得知，按计划在卡森市有6人下机，10人上机，他必须赶在飞机降落前找到这6名囚犯，做好准备。但意外的是，弹球按照囚犯名单清查时才发现，6人中的3人在刚才混战时中枪身亡，这意味着要选出另外3个人充数。凯奇的狱友小黑觉得是个好机会，于是赶紧举手给2人争取到名额。可临行前，小黑突然被叫住，原来需要顶替的3名囚犯都是白人，所以凯奇可以离开，而小黑必须留下。患有糖尿病的小黑，如果不尽快注射胰岛素会很危险，因此凯奇计划下飞机就大喊大叫，引起法警的注意，从而破坏赛勒的计划。与此同时的监狱内，狱警们开始检查赛勒住过的牢房，不看不知道，一查吓一跳。顺着地上的一堆白色粉末，狱警顺藤摸瓜扒拉开一块被换掉的墙砖，从里面找到的东西瞬间就把文斯吓出了一身冷汗。里面不仅有飞机的详细平面图，还有一封哥伦比亚律师事务所寄来的信，但信件的内容并没有什么异常。就在文斯众人一脸蒙圈时，满载囚犯的飞机已经准时飞抵卡森市。让凯奇没想到的是，心思深密的赛勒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不仅锁住手脚，还要用胶带封住他们的嘴巴。凯奇见状，赶紧改变策略，他谎称自己还有15年的刑期，不想错过这千载难逢的机会。赛勒只能用1名白人法警顶上。凯奇灵机一动，他迅速扒开扎克的衣服，果然找到绑在他身上的录音设备，偷偷将录音盘塞进法警胸口，希望警方早点发现并采取有效措施，否则小黑和金姐都难逃一死。因为能见度极低，再加上被封住嘴巴，地面上的法警并未察觉任何异常。而即将登机的10名囚犯里，除了和赛勒早就相识的飞行员长毛，还有一名让人闻风丧胆的超级恶棍。为了防止出现意外，他的安保等级可谓十分豪华，区别于一般的囚犯，法警根本不敢上前和他接触，五花大绑对他只是常规操作，甚至连嘴都要用坚固的嘴套隔离。别看他的身形并不高大威猛，可他杀人的功夫却堪称恐怖，因为在东海岸一口气杀了37人，所以人送外号无情屠夫。另一边的长毛上飞机的第一件事就是到驾驶舱，找到隐藏在仪表台下方的应答器，他先外接一块电池维持应答器正常工作，然后让弹球趁着有风沙做掩护，悄悄摸进机库，将应答器塞进一架观光飞机。机库里突然出现一个黑人妹子，弹球见对方的身材和颜值不错，立马精虫上脑，利用法警的假身份开始撩妹，殊不知耽误的几分钟会让他死得很惨。此时身在监狱的文斯已经从赛勒留下的物品中察觉猫腻，最后的晚餐里所有人都被抠掉眼睛，文斯无意间把话和律师函重叠，
然后再将每个孔洞中露出的字母拼起来。卡森是3个大字赫然出现。此时此刻，文斯才恍然大悟，他叮嘱狱警不要乱动牢房里的东西。3名狱警被炸死的同时，卡森市的囚犯交接程序已经完成。凯奇紧张地注视着离开的车队，希望他们能早点有所察觉。和他预料的一样，法警立刻将情况上报。看着突然停下的囚车，塞勒紧张到极点，但为了避免打草惊蛇，车队最终决定先行离开，只留下负责交接的探员，尽可能拖延时间等大部队赶来支援。探员得知后，脊背一阵发凉，只能子弹上膛前去交涉。可万万没想到，狡猾的塞勒看到警车的瞬间便明白一切，接着通知长矛立刻加速起飞。还沉浸在泡妞中的弹球才意识到不妙，他拼尽全力赶上即将离地的飞机，但塞勒没有为他打开舱门。逃过一劫的囚犯们欢呼雀跃。就在空中监狱起飞后不久，一批游客就抵达卡森市飞机场，刚好搭乘那架观光飞机开始一天的游玩，根本没人注意到座椅下的英达器。另一边，邓肯得知飞机被囚犯劫持，而他派去的卧底也被杀害。怒从心起的他狂喷文斯的手下都是废物，两人因此爆发激烈争吵。可现在最重要的是找到飞机的位置，如果让穷凶极恶的罪犯逃脱，他们3个都要吃不了兜着走。邓肯主张直接把飞机打下来，并在第一时间联系空军派遣武装直升机。与此同时的飞机上，凯奇并没有闲着，而是来到驾驶舱。既然大家都在一条船上，那他有权知道接下来的行动。塞勒并没有掖着藏着，而是告知他正飞往名叫勒纳的偏僻机场，那里方圆上百公里都不会有警察，只要在那里换成另一架飞机，警方就再也没机会逮住他们。得知飞机的应答器被拆除，凯奇不由得心头一紧，看来必须想办法把消息传递出去。而此刻的办公室里，迫于该事件严重的后果，文斯的上级只能接受邓肯的建议，尽管飞机上还有自己人，他们也不愿再等等。当军方的直升机刚一落地，两人就迫不及待朝着应答器的信号追去，但此行注定将会徒劳无功。此刻的塞勒同样遇到了麻烦，飞机的时速到了200就怎么也上不去，这将大大影响飞越边境的时间。经过长矛一番检查，才发现是起落架没有完全收回，于是他安排钻石狗下到机舱看看情况，而钻石狗转手就承包给了凯奇。要知道凯奇的行李就在下面，如果被钻石狗发现假释文件，一切就完了。竟然是弹球的尸体卡住了液压杆。钻石狗吩咐凯奇将弹球扔出去，自己则翻找行李中是否有贵重物品。就在钻石狗转身的间隙，凯奇看到弹球白色的背心，顿时有了主意，快速在衣服上写下飞机的目的地。可就在他刚刚落笔，钻石狗突然朝着他邪魅一笑，好在他并没有发现，只是吓凯奇。而飞机下方的街道上，男人刚刚花了上百块惊喜了爱车，不料一大泡鸟屎从天而降。正当他感慨自己如此倒霉时，从天而降的尸体很快招来巡警。与此同时的文斯已经找来凯奇的家人问询。凯奇本来有机会离开飞机和家人团聚，但他并没有，而是选择留下。看来如今唯一能指望的只有凯奇。正如他所料，巡警的电话很快转接到办公室。从地图来看，空中监狱的应答信号在东边，而尸体落下的位置却在南边。文斯瞬间恍然大悟，赶紧联系一路向东追击的邓肯两人，让他们火速掉头赶往勒纳机场。可万万没想到，自大的邓肯根本不信他的情报，竟然直接挂掉电话，执意继续向东。文斯情急之下，只能打算开车赶往勒纳机场。恰巧邓肯刚提的全新跑车就在旁边，文斯难掩内心的喜悦，一脚油门飙到极速。但作为内应的凯奇，此时此刻却面临着巨大的危机。比利偷偷摸摸下到装行李的机舱，翻开他的行李箱，找到了假释文件。之前凯奇谎称自己还有15年刑期，如果让其他人知道，他肯定性命不保。本来不想伤人的他，只能动手干掉对方，及时灭口。两人在狭窄的机舱里展开激烈肉搏战。凯奇每天都没闲着，疯狂健身，即便对方是恶贯满盈的杀人犯，凯奇也丝毫不惧和他死死缠斗在一起。处理好男人的尸体，凯奇若无其事回到座位，不料旁边的屠夫一眼看出凯奇杀了人。奇怪的是，他并没有声张，原来他误以为凯奇是杀人成瘾，和自己一样在某些时候根本不受控制。
凯奇也因此幸运逃过一劫。另一边的邓肯两人苦追了几个小时，终于接近应答器信号。可正如文斯警告的一样，迎面飞来的只是一架观光飞机。此情此景让两人懊悔不已，于是赶紧掉头赶往文斯所说的勒纳机场。文斯已经先一步开车抵达目的地。机场看起来似乎已经先有使用。文斯将跑车藏进一间屋子，请大家记住跑车的位置，在后面的剧情中将有意想不到的惊喜。文斯悄悄上到航站楼，果不其然，机场唯一的员工已经遇害。但不等他妥善安置遗体，空中监狱就以极快的速度掠过航站楼。而就在降落的关键时刻，竟然有另外一架小型飞机也申请降落。看到迎面而来的庞然大物，男人顿时被吓尿，下意识跳机保命。这一跳可把长毛惊出冷汗，他拼尽全力操控飞机加力越过障碍，因此错失了一段跑道，剩下的长度根本不足以飞机安全刹停。情急之下，他猛打方向，差一点就撞上储油罐机，毁人亡。虚惊一场后，赛勒带人打开尾舱，环顾四周，竟然没看到前来接应的飞机。毒枭的儿子拉希让他稍微有点耐心，暗地里却打着自己的小算盘。看着奄奄一息的小黑，凯奇采纳金姐的建议，前往医务室寻找针管帮他注射胰岛素。当他刚刚走出飞机，就看到钻石狗准备处决3个法警，凯奇立刻出言阻止。早就看他不爽的钻石狗怒从心起。两人即将冲突时，赛勒闻声赶到，他欣赏凯奇不像其他人只会打打杀杀，能成大事者必须要用脑子办事，于是命令钻石狗暂时不要动手，并且他还决定放弃原计划，准备召集人手将飞机拖出来执行备用计划。凯奇趁机提出自己去开加油车，得到赛勒的允许后，他直奔机场的医务室寻找针管。与此同时，屠夫也离开了飞机，他径直来到机场附近的居住区，意外碰到了一名可爱的小女孩。面对童真，屠夫表现得根本不像杀人狂魔，反而跟小女孩友好的互动起来，甚至还接受邀请前往女孩的家里做客。凯奇火急火燎地翻箱倒柜，不仅没找到针管，还被一帮人从背后偷袭。对面3人正是大毒枭派来的心腹。凯奇很疑惑，既然他们早就在机场，为何迟迟不出现和赛勒碰头？做掉3人后，凯奇和文斯持枪对峙。文斯早就猜到凯奇心存正义，果断说出苏菲和女儿此刻就在他的办公室。这是凯奇第2次脱身的机会，但想到飞机上还有人质和小黑，他还是义无反顾地返回继续寻找针管。文斯更加坚信自己没看错人，只要跟凯奇里应外合，必能平定此次暴乱。但此时的塔楼上，负责放风的强尼察觉到一丝异样，只见一支车队闪着警灯正在快速靠近。赛勒目测当前的距离，不出10分钟就能赶到机场将他们包围。他立刻加派人手配合拖拽机，想要赶在警方之前把飞机拖出来。可万万没想到，飞机拖到一半，拉希突然拔腿就跑。原来大毒枭根本没打算接应瑟勒等一众囚犯，只想救出拉希，然后甩掉他们。这也是心腹们在机场却不露面的原因。但好在飞行员躲在飞机上没有被干掉。文斯见状肯定不能放走他们，他在私人飞机滑向跑道起飞前，将长臂放下横在飞机的必经之路上。猛烈的撞击下，私人飞机瞬间就解体，失控后朝着加油站猛撞过去。看到飞机撞成碎片，赛勒愤怒不已，他没想到自己冒着巨大风险带拉希越狱，最终他却只考虑自己悄悄跑路。凯奇为了躲避爆炸，翻身破窗来到车底，没想到一个老头也藏在这里。Don't kill me. You just stay here and don't panic. 赛勒眼看来不及起飞，果断开枪射烂武器仓库上的门锁，从里面掏出2箱霰弹枪和自动步枪。他把最能打的囚犯召集起来，给他们详细介绍了作战计划。通往机场必须经过一处废车场，他们可以利用报废车做好埋伏，等对方车队进入后，立刻摧毁收围2部车辆。狭窄的环境下被重重包围，就算警卫队的战力再强，也将一击溃败。按照赛勒的指示，众人先运来大量瓦斯罐分散布置，然后在沿途安排火力点严阵以待。毫不知情的警卫队因为地形狭窄，只能排队依次通行。就在凯奇终于找到急救箱的同时，一场血腥的屠杀也拉开序幕。突如其来的袭击让警卫队避无可避，第一波攻击中便死伤惨重，溃不成军。文斯见状，赶紧找了一辆推土机，顶在最前面为队员们提供掩护。
队员们这才缓过一口气，开始组织反击。囚犯们毕竟人数不多，接连被当场击毙。凯奇见状，逮住机会，赶紧从枪林弹雨中横穿而过，火速返回飞机，给小黑注射胰岛素，顺手还把绳子绑在柱子上，阻碍飞机升空。偏偏也就在此时，强尼趁着所有人都忙于激战，竟然色心大起，找到被关押的金姐。可他没想到的是，在推土机的掩护下，队员们愈战愈勇。赛勒意识到不妙，于是下令撤回飞机。同一时间，邓肯两人的直升机也赶到战场，看到飞机被绳子绑住，赛勒立刻招呼众人瞄准柱子开火。缆绳被巨大的拉力甩向一旁的小木屋，而里面停着的正是邓肯刚开没几天的崭新跑车。随着空中监狱的引擎马力全开，跑车犹如一片树叶般被拖上空中。刚下飞机的邓肯目瞪口呆，没想到车贷还没还完，跑车就在眼前彻底报废。虽然心中满是怒火，但也只能暂时压制。目前最重要的是赶紧追上去，想办法阻止飞机越境，再次从警方的眼皮下顺利起飞。囚犯们心情大好，开始提前庆祝，因为行踪被暴露，飞机又被人拴住，差点凉凉。赛勒已经意识到内部有人通风报信，为了查出究竟是谁在告密，他用金姐的性命相要挟，希望告密者主动承认。凯奇起身的瞬间，小黑突然阻拦，他谎称一切都是他做的，与其他人无关。早就怒火中烧的赛勒忍无可忍，竟然直接开枪击穿小黑的腹部。但他心里清楚，病得半死不活的小黑只是强行出头，而真正有胆识和能力的人只能是凯奇。看着凯奇悲痛不已，赛勒当众读起他女儿写来的信，并且掏出凯奇为女儿准备的生日礼物。然而就在他准备干掉凯奇时，文斯和邓肯的直升机追了上来，赛勒只能调转枪口，朝着武装直升机疯狂开火。被激怒的邓肯已然是不顾一切，竟然下令开火，试图把飞机击落。赛勒这边也是毫不示弱，立刻召集手下准备和邓肯硬刚到底。关键时刻，凯奇再次挺身而出，犹如战神一般干掉碍事的囚犯，直奔驾驶舱。此时失去耐心的邓肯不顾劝说，文斯只能命令飞行员挡住前面，帮凯奇争取到时间，成功闯进驾驶舱。长毛不得不乖乖照做，寻找机场降落。后知后觉的赛勒立刻起身，要让他好看。打光子弹的赛勒面对第二道铁门，只能扔掉武器，开始疯狂咆哮。可下一秒，在凯奇的努力下，顺利控制飞机来到拉斯维加斯上空。但刚才的激战中，一具引擎被毁，燃油也即将耗尽，根本没办法坚持到机场。唯一的机会就是在拉斯维加斯的大街上尝试降落。下降过快的空中监狱虽然安全触地，但根本控制不住速度，开始在大街上横冲直撞，异常的惨烈。支离破碎的飞机经过无数次撞击，终于在撞进一家赌场后停在原地。万幸的是，凯奇和金姐并无大碍，小黑的枪伤经过急救也不致命。飞机上的大部分囚犯被当场抓获，但从昏迷中苏醒的赛勒带着钻石狗和长毛从废墟下偷偷溜走。他们偷了一辆消防车，试图趁乱跑路，可惜被文斯和凯奇同时看到。两人十分默契地启动警用摩托，立刻朝着消防车猛追上去，迟迟甩不掉身后紧追的两人。长毛慌乱之下冲进一条还在施工的隧道，赛勒抄起手边的水枪，朝着后面追来的警察猛射不止。文斯赶紧掏枪射击，避免出现更多伤亡。趁着赛勒被打退的机会，凯奇加足马力迅速逼近消防车，顺手还用失控的摩托干掉了钻石狗。文斯此刻也加速赶到侧面，奋力一跃，有惊无险来到驾驶室附近。比起文斯，凯奇可就遭了应。回过神来的赛勒用叉子不停地猛戳，他死死逮住赛勒手上的叉子，用力掰断，狠狠插进他的小腿。腿部受伤的赛勒再无一战之力，面对凯奇的猛攻，很快就败下阵来。另一边的文斯也没闲着，然后将水袋塞进去，开始快速注水。随着消防云梯缓缓升起，被困住的赛勒已是无力回天。而凯奇赶在撞击前跳车逃生，奄奄一息的赛勒可就惨了。
他被传送带精准丢到粉碎机里面，最终落得个死无全尸的下场。电影的最后，凯奇捡起快被水冲走的小兔子，虽然一波三折，但还是如愿回到家人身边。而趁乱逃走的屠夫，因为飞机场小女孩的感化找回良知，神不知鬼不觉地开启了全新的人生。原来他才是本片最大的赢家。屠夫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人生其实和运气有着很大的关系。